你是不是从7岁开始练体操呢？你的饮食就被控制着了？我的体质呢是属于那种吃不胖的，对。从以前知道奥运会这个舞台之后，我就一直在想，我什么时候可以站上那个舞台？比完第一项，然后也没有失误，没有失败，就真的觉得最好的时光在那边，对，就觉得自己现在是一位奥运选手。我们现在掌声欢迎我们马来西亚的奥运体操选手 Jeremiah。 你们好，你们好，谢谢谢谢。我听说 Jeremiah 是从小7岁开始就开始进行体操训练，是这样子的吗？对，我7岁开始接触到体操，哥哥姐姐都是练体操的之前，然后我爸爸也是练过体操，我在家的时候我哥哥姐姐回来就会教我做做倒立啊，翻一翻啊，这些东西，然后久而久之我就也感兴趣，之后他们就带我到那个体操房那边去玩，然后教练就把我带进去了。我好奇一件事情，是因为我看报道哦，看资料哦， Jeremiah 你是在出战奥运1个月之前你才知道要去奥运？我原本是要去亚洲锦标赛去 fight 这个资格，入选资格，就是6月31号他们才正式发出通跟我说，因为亚洲锦标赛取消了，所以他们就拿2019年世界锦标赛的成绩来入选，然后正好我是在上面的前2名，啊，所以就有一点剩1个月的时间给我去准备这个奥运会。你觉得现在自己的那个心情和当初有什么分别？当初的心情就像我刚刚说的，兴奋、紧张、很开心。我现在就是觉得我看到了世界最高的舞台的水平。然后我也可以理解到自己现在到底在什么水平，然后我缺少的哪一部分啊，然后可以更好的去提升自己。你作为男体操选手，你必须要完成的项目是什么吗？第一个是自由操，还有鞍马、吊环、跳马、双杠和单杠，总共6个项目。Jeremiah， 你自己觉得你自己的强项在6个项目当中是哪一个比较做得好呢？其实我个人觉得我自己算是比较全能吧，就是很average。我教练一直以来都说我的鞍马是最好的。比如讲你6个像你这样都要全能，那你的训练是不是就非常的困难？很忙啊，应该是。 对我们训练其实挺忙，我们比较累，我们就不会去练那么多项，我们就有可能练3项，然后明天我们再练3项。比赛的那一段7天开始就要每天都开始练6项，来保持你的那个套路的稳定性还有体能上面。你是不是从7岁开始练体操呢？你的饮食就被控制着了？我的体质呢是属于那种吃不胖的，对。所以我基本上从小到现在没有控制过饮食，我也不会就是暴增那种。我的体重，我这个体重应该维持了有差不多10年左右。然后你也看到国外很多的选手，其实他们有什么地方是很值得你去学习的地方？ Mental 方面嘛，中国是真的放弃了学业，真的很集中在他们的运动，就是分开来 focus 的话就会其实很累。其实如果真的有选择的话，你会不会选择放弃学业然后只专注在运动？其实我现在已经是这样做了，因为我是2018年的时候毕业的，所以2018年毕业之后我就决定不再读书，然后就是全心 focus 在这个体操上面。别的国家的那个选手，其实他们在处理你们体操上面的一些事情，有没有别的，有没有出入呢？和你们自己做的方式有没有不一样的地方？就比如这次我其实是一个人去，所以一个人去和一个团体去是不一样，这样子去的经验呢，我会觉得其实蛮孤独一下。你是需要上去抢那个器械的，上去抢就永远只能在下面看着。就是，你这么谦让，你应该是抢不赢人家吧？不会，我训练的时候我就是很猛那种。我没有管你是不是奥运冠军还是世界冠军还是什么冠军。你给我下来。因为东京奥运大家都很关心所有的东京奥运的那个安排啊，设施等等的，你住的地方还有那些其他的膳食安排等等的都一切 OK 吗？其实日本做的其实我个人觉得是蛮不错的，虽然说那个床是用纸板做，但是其实相当的牢固。这个其实我也不知道其他人，因为我也是属于那种一躺下去就睡觉的。你很幸福耶。真的天生有很多很棒的条件。饮食方面他们那边其实做的蛮好，他们有分亚洲啊、欧洲啊那种，然后也有哈拉的、吃斋的，所以他们就是很照顾人群的喜好。除此之外我们也拿到了很多免费的东西啊，就比如说手机啊、耳机啊。你有现在可以收一两样给我们看的东西吗？哦 nice 哦，有奥运的那个 logo。
整趟的这个参加奥运的过程下来，有没有一件你自己最难忘的事情？绝对是站在赛台上的时候完成动作的那一刻，尤其是第一项吧，自由操，我完成之后我就真的觉得我终于在奥运会上面比赛了。想了那么久，从以前知道奥运会这个舞台之后，我就一直在想我什么时候可以站上那个舞台，比完第一项然后也没有失误没有失败，就真的觉得最好的时光在那边。对，就觉得自己现在是一位奥运选手。奥运它教会了你什么东西呢？学到更多就是其他国家体操选手他们的能力啊，或者是他们的技巧之类的东西。所以接下来你的安排当中 有什么样的打算呢？下一个计划是什么？还是要出征哪一个另外的比赛呢？先休息一下一个月啊。OK， 然后就是 focus 在 SEA Game、 Commonwealth 啊，或者是亚运会，就这些。最终目标的话应该就是2024年嘛，巴黎。不是只是2024哦，啊，2028还是要你啊，所以你要继续努力加油好不好？要再一次感谢 Jeremiah， 就除了是为自己的理想奋斗，也要感谢 Jeremiah 为所有马来西亚去努力的争取光荣。我们真的是很感谢你，谢谢你。 Thank you Jeremiah。 8FM 听好音乐过好生活。